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Gundry 医生的播客。本集让我们来聊聊打鼾这个话题。首先，打鼾是由什么引起的？打鼾在医学上被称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听起来有点可怕，对吧？事实上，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是绝对应该避免的问题，尤其是当你重视大脑健康的时候。大脑需要充足的氧气供应，特别是在睡眠期间。而当你打鼾时，血氧水平会频繁的大幅下降，打鼾是最早的警示信号。因此，如果你的伴侣因为你打鼾而把你叫醒，要你翻身，或者干脆让你去别的房间睡觉，甚至不得不用枕头捂住耳朵，这些都是需要你重视的信号。因为如果你的打鼾如此严重，正如 Aman 医生在我的播客中指出的，你实际上是在让脑细胞处于缺氧状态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研究发现打鼾会导致部分脑组织死亡，其表现与阿尔茨海默病非常相似。所以，请一定要重视打鼾问题。那么，是什么导致打鼾呢？导致打鼾的原因有很多。首先，一些人，尤其是下巴不够突出的人，在睡眠时会不自觉地出现舌头后坠的情况，舌头滑落到喉咙后部就会引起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和打鼾。这种情况其实很容易解决。对于这类打鼾的患者，我首先会建议他们避免仰卧睡眠，这是最基本的应对方法之一。我建议患者采用左侧卧位睡眠，你可以用2个大枕头帮助保持侧卧位。在网上搜索防打鼾枕头，你会找到许多效果不错的辅助侧卧枕头，大多数情况下，这样就能防止舌头后坠到口腔和喉咙。还有一些专门的牙科装置可以把下颌向前固定，这类装置通常都很有效。我会推荐患者去找专门治疗打鼾的全科牙医，许多耳鼻喉科医生也配备了专门的治疗装置。最后，说实话，减重是我治疗打鼾最有效的方法。为什么是减重呢？因为我们的口腔、面颊和颈部都会储存大量脂肪，这些脂肪会压迫气道。有趣的是，当患者因为其他原因接受我的治疗方案时，比如治疗糖尿病、自身免疫疾病或关节炎，他们的配偶往往会发现一个意外之喜，他们的打鼾问题消失了。而经常有患者从欧洲旅行几周回来，发现自己在欧洲时会打鼾，回国后发现自己的体重增加了5到7磅。一旦减掉这些旅行期间增加的体重，打鼾就随之消失了。另外，很多打鼾患者或其配偶发现，打鼾往往与晚上过量饮酒或进食太多有关。酒精本身就会改变气道的肌肉张力。再强调一次，要重视伴侣的反馈。如果你的伴侣注意到这种规律，解决方法其实很简单，要么等几个小时让食物和酒精充分消化，要么就不要在深夜进食和饮酒后再上床睡觉。这些都是很实用的方法。打鼾是一个警告信号。其次，我们知道睡眠呼吸暂停会影响睡眠质量，而优质的睡眠反过来又能预防打鼾。我不想一再重复，但成年人平均每晚确实需要7到8小时的睡眠，而且其中相当一部分应该是深度睡眠。不幸的是，打鼾会严重影响深度睡眠，6个小时的睡眠可能无法满足身体所需。很多时候，延长睡眠时间也可以有效预防打鼾。还有其他方法吗？我曾做过一个介绍橄榄油功效的视频，里面有提到睡前喝1小杯橄榄油能润滑舌头和喉咙后部，让空气通过时更加顺畅。这是一个值得尝试的好方法，而且它通常都很有效。还有其他可用的技巧，比如用睡眠使用的胶带封住嘴巴。这种方法现在越来越普及，因为很多人在仰卧时会不自觉地用嘴呼吸，而且很多人的鼻腔通道并不够通畅。有趣的是，研究表明，睡前用嘴贴封住嘴巴能迫使用鼻子呼吸，这通常是一种有效的治疗方法。但要特别注意，一定要确保你的鼻腔通道足够通畅才能采用这种方法。
最简单的测试方法是尝试瑜伽中的交替鼻孔呼吸，闭上嘴巴，按住一侧鼻孔吸气，然后按住另一侧鼻孔呼气。首先，这是一个很好的呼吸控制方法，值得经常练习。同时，这也是判断你是否适合睡前封住嘴巴的可靠方法。最后，建议尝试侧睡枕头，这种枕头价格并不昂贵。最重要的是要经常询问你的伴侣，看看这些方法是否有效。关键在于，如果这些方法都没有效果，就该去做睡眠检查，也就是睡眠呼吸暂停检查了。因为在这一点上，Aman 医生和我的观点完全一致。如果你患有睡眠呼吸暂停，这是一个必须治疗的严重问题。以上就是本集全部翻译内容。我是久不利多。若想收到最新翻译影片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。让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